地铁站的自动扶梯将晨光切割成胶片般的细格。商场的玻璃穹顶下，霓虹灯牌与咖啡香在冷气中编织蒙太奇。西装革履的男人举着电话穿过旋转门，他的影子在抛光地砖上拉成默片字幕。学生模样的少女咬碎珍珠奶茶里的冰，嬉笑声撞碎在奢侈品橱窗的镜面里。快餐店飘出油炸食品的金色蒸汽，与隔壁书店的油墨味在中央空调的风道中缠斗。电子屏上的促销广告以每秒24帧的节奏明灭。当暮色从地铁隧道的尽头漫上来时，玻璃幕墙外流动的广告片与站台灯光交织。城赛博银河，原来生活是部没有场记版的电影。我们都是手持过期票根的群演，在一帧帧画面定格的特写里，被装订成城市胶片的某一帧定格。